错了，下面开始表演了。鼻炎重度患者的悲伤。我太难了。都流眼泪了。一下，会不断加到厌倦。我很美丽。12点31了，都怪你。Ketika alergi dinginku kambuh, bisa sampai ratusan kali. 你为他写一首洗头歌吧。啊，谁在骂我？洗头。